浓浓黑烟从透天厝二三楼不断窜出，家属邻居都很紧张，因为还有三个孩子被困在里头。消防队员救出受困的三姐弟，但三人已经昏迷，没了呼吸心跳。穿着背心，脸被熏得焦黑，打着赤脚的是三姐弟的阿公。他看着担架上的孙子孙女，泪流满面。他在后面房间在睡午觉，啊，被烟浓烟呛醒以后就跑出来报案。苗栗铜锣永乐路这间透天厝中午一点左右突然起火，当时阿公跟三个孙子在三楼睡觉，阿公被浓烟呛醒，及时下楼，但三个孙子却来不及逃，大妹小妹倒在房间门口，二弟在窗户旁用棉被蒙着头，被发现时已经呛晕。那时候阿妈在外面包粽子，包粽子。那他爸爸在里面看电视啊，做外汇的哈，啊，外汇对，两个孙女嘛，一个孙子嘛，还两夫妻嘛。这家人姓刘，被救出的三个孩子才国三、小五跟小三，三人送医不治。三个哎，很有礼貌。警校研判起火点疑似是二楼的房间，里头堆放许多木质的易燃物，而三楼有加装铁窗，恐造成逃生不易。午睡突窜恶火夺走三人性命，凝棺将至，骨肉分离，令人不舍。就苗栗综合报道，海皇 XO 干贝酱这一罐很厉害，很威，好吗？它的蛋白质呢是鸡鸭牛啊虾的三倍，这么好的干贝酱要去哪里买？是上我们的中天快点购的电商的网站，搜寻你就可以找到喽。好，希望大家爱用哦。